上次龟友给我搞了100多万没了，我现在看到琥珀就头痛了。走走走走，我们去里面看一下，这里还在做琥珀啊？哎，来师傅帮我看一下这个琥珀吧。这应该很久的作品了吧？你现在还在搞琥珀？是啊，老高，你这么久了还在搞琥珀？我以前我一看到琥珀就头痛啊！我那时候做琥珀高峰期的时候，三四个月给我搞了100多万没了，我现在看到琥珀就头痛了。是，你花点心思吧，帮我弄一下，来都来了，是不是？当时琥珀刚起来的时候，它是为了保克数，保克数的时候它有一个重量。你当时怎么会买这个东西，拿来做手玩件还是什么？没有，那时候跟我女朋友两个人去看，就是说很漂亮嘛。她我说靠！就是说第一眼看过去比较好看嘛，然后后来拿回去看一下，觉得越看越土嘛。你这眼光也太差嘛了！那种挂件就是规规整整的，你也好一点嘛。那你买这一坨的，你怎么挂？你怎么挂？你说一下怎么挂？挂也暂时也都没挂，是放在那里，越看好像越土哦。然后东西买的觉因为当时的手艺哈，跟现在的琥珀的它没有现在的那么讲究，包括它那里面的气泡点啊都在。当时为了保克数的时候，它是用克来卖的，一克多少钱？然后他们不讲究这些形状啊、工艺啊，这些都不到位。现在那种形状啊、整体啊，归的规规整整的。但是你现在如果说去归这个挂件的话，可能克数会减轻很多啊，最多剩下三分之二。三分之二啊，最多最多，但是形啊、整体工艺会比原来的要好得多得多，这是实话哈。那师傅按你的建议，你觉得？这个做一个什么比较好看？因为你这方面是比较有经验的。反正琥珀嘛，也是那个，我叫那个七宝之一嘛。我感觉是做那种佛系的比较好一点。喜不喜欢那种杜母啊、观音啊，或者这个系列，你看一下行不哎，行？这两个系列可以然后料子又保的比较完整一点点，少去克数一点。你尽量给我保六，多保当时买了多少钱？万数吧。万数。你万看数，这这个。个应该有五六十克嘛，五六十个，当时1克200，那也差不多。麻烦师傅帮我纠正一下，帮我改一下。行吧，行吧，那既然你都这么说了嘛，那我要给你弄一下嘛。到时候第一步嘛，我们先把这些雕过的稍微磨一下，把形状归好。归好以后，稍微画一下，画一下，我们就准备动工了。帮老高改的那个琥珀啊，已经改好了，抛光也抛好了。当时他那个琥珀里面呢，那些气泡啊，那些我们都给它处理干净了。后面给它形稍微去了一点点，然后把弥勒佛改成了那个杜母，也经过他的同意，然后把这个方案定下来了。然后今天给大家看一下，因为我们现在的手法哈。跟以前的手法又不一样，琥珀嘛，最主要的还是以保克数
为准。形虽然说归的好一点点，但是说克数尽量的能保，那我们就多保一点点。人物我们做给他做的端庄大气，然后边边上面我们给他配了一整体宝料子的荷花相结合，把这件作品也改得比较成功。这期改货的视频我就给大家展示到这里了，记得多多转发，多多评论，一键三连。我是石掌柜陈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哎呀，一个难得去评奖的雕刻师而已了，记得关注我哦。